家好，我是司信义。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每时每刻都陪伴在我们身边的好朋友——情绪。我人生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课，就是学会如何和情绪共处。曾经我很容易深陷情绪，被情绪所控制，任其席卷蔓延，影响了我的行为，也随之带来了后果。后来我试着去扼杀情绪，否认情绪的存在，沉默、回避、断联，假装它不重要，可生活却更不开心。如今我终于和情绪和解，接纳、回望、对话，去听内心最真实的声音，再做出更利于我的决定。作为自然女，我们聊情绪，不是为了让自己成为一个更能给别人提供情绪价值的人，或者经营好一段恋爱关系，而是从女本位和我本位出发，真正认识到情绪是我们自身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我们爱自己，就会好好的对待我们的身体，也当然要好好的对待我们的情绪。在一切开始前，让我们先树立一个非常重要的心态：你是强大的自然女，你有能力去尝试，有能力去改变，有能力去创造。你会试着用各种各样的方法和工具来构建你更好的生活。也许是我这条视频，也许是其他任何工具，都很好。重要的是，你是有主观能动性的女人，你不会给自己设限，你在努力一步步变好。传统理论认为，人类的基本情绪有6类：欢喜、悲哀、恐惧、愤怒、意外和厌恶。而细分那些让人感到不适的情绪，我们会发现有悲伤、焦虑、烦躁、生气、紧张、失望、无奈、担忧、委屈、羞耻、愧疚、尴尬、厌烦、嫉妒、害怕等等。如果你光是看到这些情绪，已经感到了不舒服，这非常正常。也许因为你曾经有过类似的经历，所以产生了共鸣，唤起了不快的记忆。而中国传统向来都是报喜不报忧，男权社会也总是蔑视和污名化情绪，这都会让人下意识地不愿面对和承认这些感受。没关系，我完全尊重这一点，接下来我也不会再列举这些词汇。情绪是一种主观的感受，它由你的经历和观点带来，也会引发你的行为和后果。它本身没有是非对错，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。比如南方人去北方就更容易感到寒冷和皮肤干燥，比如敏感的人也会更容易感到兴奋或者悲伤，这些都是正常的。没有人可以告诉你你的情绪是错的或者不该存在的。煤气灯操纵的重要一步，就是否认对方的真实感受，使其质疑自己的情绪是否合理。所以你需要控制的从来都不是情绪，而是如何表达情绪和控制情绪所带来的行为。你的一切情绪都是正常的、合理的。我们要探寻的是它们背后的原因，并解决这些原因。所以在这个视频里，我不会管它们叫负面情绪或者坏情绪，我会给它们起名叫不快的情绪。而情绪自救绝不是让你压制、否认、逃避情绪，宁愿变得麻木、疏离、淡漠，也要让它消失。我想说的是，看见你的情绪，拥抱你的情绪，珍爱你的情绪，因为它是你的好朋友，它一直都在保护你，提醒你，告诉你你的真实想法。比如你不认同某些观念，不想做某些事，不想接受某些人，也许外界环境会给你洗脑，试图告诉你什么是对的，什么是错的，该如何生活，但你的内心和直觉是不会骗你的。那些没有说出口的隐秘的情绪，会提示你，你可能已经处在不安的环境中，提示你，你已经感觉到了不舒服，你不愿接受，你需要的是改变。关于外界和内心如何平衡，你当然可以去合理的反思和复盘，根据情况和自己的节奏去慢慢调整，但无论如何，不要过分责怪自己。你可以允许自己不开心，
你一定要先意识到你的真实感受，然后就可以去思考为什么，去解决，去行动。而一味假装自己开心、情绪稳定、不在乎，那只会麻痹你，让你的错误中继续沉沦。如果一件事带给你的不快情绪没有得到妥善处理，反而被压制、被无视，那它真的会偷偷蔓延到你的潜意识里，并在其他事情上强迫性的重复，越压抑越沉默，越不开心。也许在某一天，一件看起来很小的事情，甚至无关的事情上就爆发了，反而这会加重我们的失控感。那不如一开始在情绪出现的时候，你就邀请他出来晒晒太阳，认真听听他想说的话。那么我想分享几个我应对不快情绪的具体方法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第一，认识和觉察。情绪需要被你看见，也需要自由的流动和释放。长期累积情绪憋在心里，会导致身体的不适，甚至病痛。可能很多人都有过类似的经验，大的情绪波动会让人免疫力下降，更容易感冒发烧，而比较敏感的人就容易皮肤过敏、荨麻疹。紧张的人经常感觉到肠胃不适，焦虑的人时不时就会犯偏头痛，压力大的人可能会有肩颈椎上的毛病，甚至情绪长期处于极端压抑情况下的人，癌症几率都会大很多。情绪是一种预警信号，就好像我们的痛觉，我们不喜欢疼痛，但疼痛仍然是必要的。有一种病叫做先天性痛觉缺失症，患者身上总是会出现各种淤青、伤痕而不自知，更有人从楼梯上掉下来，脚骨折了都不知道，反而造成了更大的伤害。疼痛非常重要，它可以让我们学会如何调节身体动作而不会受伤，同时帮助我们评估危险程度，规避风险。而情绪也是一样，它也通过一种可能并不愉快的方式保护着我们的精神和灵魂。二，和情绪对话。每次有不快情绪的产生，都是一次探索自己的契机，可以让你重新整理、认知甚至解决问题的本质。在心情特别 down 的时候，你可以找一个安全的独处的环境，复盘最近的生活，大声问和回答自己，为什么我会感到不快？我现在到底在烦恼什么？在害怕什么？在讨厌什么？是谁最近说了什么或者做了什么？我当时没有意识到我不高兴吗？我现在的感受怎么样？这件事情最坏会怎么样？我能做什么？把所有的这些情绪都说出来，你可能会大哭，可能会砸东西，但宣泄出来就会好很多。而且也许你会发现，让你不快的并不是这件事现在看起来的样子，而是它背后实际代表的意义。而逐渐平静下来后，你就可以根据自己的真实感受和客观现实开始计划和行动了。和情绪对话的这个过程，也相当于把这件事情做了一个心灵上的 closure， 即使它在客观上还未完成，但主观上你的情绪是已处理了，可以让你更少负担的前行。三，学会课题分离。这是我在《被讨厌的勇气》这本书里读到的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课题，一件事最终由谁承担后果，就是谁的课题。一切人际关系的矛盾都起源于你对别人课题的妄加干涉，或者自己的课题被别人妄加干涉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你只需要负责你的人生，照顾好你的情绪，做出对你有利的决定。至于别人如何回应，或者他们有什么情绪，那都是别人的课题。关于人性的秘密，你甚至不必去追问为什么。世界上有太多事情的发生都是你无法掌控的，你唯一能够掌控的是自己的行为和心态。允许一切事情发生，也允许自己有情绪，更允许自己跟随自己的心，说你想说或者应该说的话，做你想做或者应该做的事，并且永远记住，这是为了自己而说而做，而不是为了任何人。但行好事，莫问前程。4. 找回对生活的控制力。
不要把注意力放在那些不可控的事情上。当一件事并没有如你所愿，请告诉自己没关系，然后去其他事情上寻找回那种对生活的控制力，比如做一些有趣的或者有成就感的小事。其实我这篇文章就是我处于不快情绪中的几天写成的。我最近遇到的就是我完全无法控制的事情，所以我经历了最初的慌张、懊悔和纠结之后，慢慢平静下来。于是我决定写一篇相关的文章，去创造一些价值，去做一些我喜欢又擅长，还能对别人有帮助的事情，这会让我感到平静。思考和写作总是能给我力量。当我把脑海中那种复杂的情绪写出来，就好像有一个吸尘器把那团迷雾吸了出来，整个人都会松一口气，能够更顺畅的呼吸。或者你也可以暂时放下一切，走出门去，接触自然，晒晒太阳或者看看星空。在无穷大的宇宙能量和时间长河中，也许你会意识到这些烦恼的渺小，更能觉察到我们作为自然女，作为自然的女儿的存在，即使渺小，却那么珍贵而拥有无限生机。第五，正向思维，保持盼望。当心情低落的时候，请不断地给自己正面的心理暗示，把完了变成没事儿，把我不行变成试试呗，把好崩溃变成无所谓。最重要的是，请你坚定相信，你是被宇宙能量、自然母亲爱着的。你既然能够在这几千年的男权社会中女权觉醒，揭开一切谎言和骗局，看到了虚假世界扭曲运转背后的真实，就说明你足够聪明，也足够幸运，说明你是被选中的。那你经历的一切事情，也一定是为了达到你最终追求的目标而开的路。也许你在当下无法理解，也感到脆弱，没关系，你可以闭上眼，想象一个几年后、十几年后，甚至几十年后，那个更加成熟、强大、自信的自己。当他回头看现在，一定会很想要抱抱你，并且坚定地告诉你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你现在经历的这些事情，都让你飞速地成长着。那些看似难以度过的风雨，在未来的你眼里，都是些不起眼的小问题而已。这5个方法，简单来说就是看见它，对话它，放下它，支持它，鼓励它。情绪自救这4个字看起来像是要把自己从漩涡般的情绪里救出来，但我却认为，其实是情绪要把你从毒蔓藤般的环境中救出来。情绪和你是共存的，你不需要逃离它，你需要借助它的力量，让你清醒觉察，然后采取更利于你的行动，改变你的生活，最终让自己更健康更快乐。所有的情绪存在就是存在，没有什么该不该。不要忽视它，不要压制它，它真的在提醒你有些事情不对劲，你要开始想办法。而认知是改变的第一步。我们生活在这个虚伪、混乱、丑陋的男权世界里，却拥有第一性女生的宝贵财富——直觉。我们当然会感知到那些说不清道不明的情绪。当我们终于觉醒，终于在一片扭曲的谎言中触碰到真理和规律，我们就会明白，原来从小到大内心燃烧的那团火是有来处的，也是有帮助的。我们现在做的所有事，都是在砸碎旧的，重建值得的和创造新的。那么，那位与我们相伴多年的老朋友情绪，也请你重建和他的关系吧。他一直都很爱你，一直试着保护你，他值得你的认真聆听。最后，我是思希易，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觉得这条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期待看到你的订阅和点赞。